这是同桌的，你送给你们啊。用化妆吗？肯定不用。哎，对了，想起这有同桌的你啊，我想起来一个那个我小时候的事儿。我同桌是个女同学，长得老漂亮了。她都是小时候啊，那个女孩不都喜欢扎长辫子吗？都马尾辫，你们都知道。因为吧，我比较淘气，那砖在她那个马尾辫上面系了个扣，然后一撒手这么一转，头发掉下。怎么说呢，反正我没数当时多少根儿啊，没数当时多少根，不少啊。只见那个女孩哭啊啊。唱的不好啊。昨天你写的日记，明天你是否还惦记曾经最爱哭的你？啊呜，总想不起猜不出问题的我，我也是偶然发相片才想起同桌的你。你惨了，哈哈哈哈。听了多愁伤感的你，谁看了你的自己，谁把你的长发盘起，谁给你做的嫁衣。这是一件事，所以那个女孩被我们老师给跳座，不是那个女孩啊，是我把我搁最后一排了。我个儿矮呀，人家都个儿高啊，别人都这么坐着，我可能好，我得这么坐着。因为啊个儿，所以呢我得这么坐着。所以嘛，那个那句话怎么说呢，又忘台词了。你从前总是很小心问我借半块橡皮。对不起，没有橡皮啊，这不从外借东西。你也曾无意中说起喜欢和我在一起，那时候天总是很冷，日子总过得太慢。你总说毕业要摇旗，转眼就各奔东西。多愁伤感的你，小样还跟不上你了啊。当爱爱哭着你，谁看了我给你写的信。其实我写的是老破了，我们语文老师说我说的好，这是语文老师和那个外英语老师知道吧，说我说的好。语文老师说我字写的像英语，真的字写的像英文。我们英语老师可的好，说我字写的像拼音呐。我又跑调了，我也是偶然的相片给他抢风。
了多愁善难的你，谁安慰爱哭的你，谁把你的长发盘起，谁给你做的嫁衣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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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新娘嫁人了，新郎不是我呀。悲哀呀，真的悲哀呀。